嗨，天气越来越冷了，你们看，我已经穿上了毛衣，你们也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哦。虽然我这里外面很冷，但里面超级热闹，你们看。我 Fresh 的朋友们已经在叫我了，我得赶快去加入他们。在这里呢，祝大家节日快乐，赶快去分享专属于你们的美丽时刻吧，拜拜。